今天咱还是拌饭。最近特别想吃米饭，米饭依旧是一小碗。哎喂，你好，您放门口就行了。稍等啊，我去拿第一个菜去。前两天出去吃饭，打包了几块炖牛尾，今儿给解决了。哟呵，用纸巾擦一擦。这个可是今儿重头戏，烧焦肥牛煎冬菇。前两天哥们跟我说巨好吃，吃过照烧，吃过甜辣的，今儿咱尝尝鲜牛肉烧焦的，涂满鲜牛肉烧焦酱。哎，再来勺，再来一小碗黑椒鸡丁。稍等，我去拿个冰镇香料去。我一杯冰镇香料。OK， 准备开始了。先来口彩椒鸡丁吧。哎呀，我的妈妈，这么臭嘞！哦，我这黑椒汁好下饭啊，特别浓郁的黑椒味儿。哎呦，这鸡肉太滑嫩了，一点都不柴。还有汤汁，有一点点黑椒的辛辣，淡淡的辛辣，咸鲜口的，特别入味儿。太幸福了！肥牛金针菇。牛肉外焦里嫩，就这肥牛金针菇，直接给我香出好几个红饭来。我感觉这川娃子鲜牛肉烧酱直接拌饭肯定巨好吃。煎了一颗溏心蛋，加上一勺鲜牛肉烧焦酱，这酱里的牛肉可以，感觉半瓶子都是牛肉了，而且牛肉块贼大。就拌。虽然看上去不是那种浓油赤酱的拌饭，但是这个鲜牛肉烧酱确实下饭。而且它里面用的都是鲜牛肉，口感特别好，吃起来很爽口，也很有嚼劲儿。但是我个人比较建议稍微加热一下这个酱，吃起来更香。好，没事儿，就这鲜牛肉烧酱，夹个馒头、拌个面、拌个饭都行。我愿称之为主食收割机。再来一块焖牛尾巴。哎呀，我的妈妈呀！牛肉特别入味儿，被炖得酥烂酥烂的，用牙轻轻一咬，这肉就下来了。再来一口，把剩下这牛尾肉剔下来。红烩牛腩的酸甜，鲜椒牛肉酱的鲜辣，还有黑椒鸡丁淡淡的黑胡椒的香气，都融在这米饭里头了。主要还是以番茄的味道为主，番茄的味道好浓郁呀。口感偏酸。吃起来很清甜酸爽的感觉，来上最后一口，太阳花收尾了。这里头是百香果夹心儿，哇，外面是淡淡的奶香慕斯，中间是非常清爽的百香果果酱。行了，是这样了，我去刷碗了，拜拜。